先走了。我的酒还没喝完呢，放我林先生，老规矩，两杯白兰提斯。好。臭小子，学会泡吧了啊！当医生呢，偶尔也需要缓解一下压力嘛。哎，他们家这个威士忌特别好喝，你尝一下。说吧，就有什么事儿？我找你喝酒就一定有事儿啊？你小子我还不了解吗？要么说你是我亲哥的，先喝一个，来。来，让我喝。张冠先生，啊，要不然这样。我再喝三杯，您再买我三瓶酒，怎么样？这样，杜小姐，你今儿把这一瓶酒都喝了，你的酒我包圆儿，全买。你喝多了。哟，雷哥，你谁呀？不认识你，让开！上官，哎，甭在这跟我客套了，你这酒根本就没打算买。是，来点那个。你干什么呀？我的酒还没喝完呢。先走了。我的酒还没喝完呢。就凭你欠我的，我欠你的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还欠你的，你放我下来！我说你疯了吧你！我是疯了，我早就疯了，你现在才知道我是一个疯子吗？我没有爱人，没有工作。我现在连家都没有了，我就是一个一无所有的疯子。你为什么要管我？你为什么要管我？你就不应该管我。我就是一个孤魂野鬼，我随便死在哪儿都可以。谁都犯不着管我。你松手。你以为我想管你吗？嗯，我要不是看在是他的面子，我管你是死是活。杜小松，你一天到晚装疯卖傻，你给谁看？你以为你今天喝死了，我就会双手把那套房子的钥匙供到你牌位前了吗？你当然不会，因为你恨我，你巴不得我输了那场赌局。你以为我就不痛苦吗？他走了，我的心就没有了。轨迹却是他和他的。你见过没有心的人吗？人海中的不羁耳语，就是我这样，违背命运，就像电影里的那个行尸走肉孤魂野鬼。
谁能猜得透最后的结局？起来。每个人的心起来。太过拥挤，繁华梦蛊惑着人心。杜小苏，你以为你每天这样作践自己，别人就会同情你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心疼的不止你一个人。哎，雨中，你痛苦，你有心吗？你的这里就是一块石头，是一块冷冰冰、没有热气的石头。你会心痛吗？雷雨中，你松开我！你要把我带到去哪儿啊？你不说你是孤魂野鬼吗？我现在带你去超度。雷雨中，我不能跟你走。雷雨中，我不能跟你走，你放我下去。雷雨中，你放我下车。你要带我去哪儿？谁能猜得透最后的结局？每个人的心都太过拥挤，繁华蛊惑着人心，痛了却不愿放弃。你干嘛？你不想吐吧？杜小苏，我警告你啊，想吐也得给我咽回去，你要敢吐我车。疯狂的继续，胸口的痕迹，迷踪的回忆。给我水。雷雨中，没有想到我也有折磨你的这一天。太他妈爽啦！雷雨中，你就别装了。别看你平时人模狗样啊，其实你和我是一路人。你以为你就不是孤魂野鬼吗？你浑身上下跟我一样，散发的都是半死不活的味道。你夜里哭过吗？你半夜醒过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？雷雨中，我觉得其实咱俩都挺没劲的。咱俩最爱的人没了，心里最重要的地方塌了。心窝里揣着一团废墟，每天还得东奔西跑的活着。你不觉得咱俩挺可笑的吗？你家住哪儿？什么？你家住哪儿？
的嘛，被我说中了，是不是被我说中了？你放心，雷总，我不会告诉任何人的。明天一大早，你还是衣冠楚楚的雷总，没有人会扒开你的皮囊，看那见不得光的东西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家住在哪儿？信不信把你扔在路边不管你了？哎，对杨苏。